一分钟带你了解本集精彩内容。另一边，进城刺探敌情的于显阳在与己同行的钱曼元口中得知，新任维持会会长吴炳荣之子吴润官本系他青梅竹马的男友，但吴家父子失节头日的行径却令他十分不屑。于显阳前脚离开宪兵队，后脚便前去勘察地形。吴主的老洋楼二楼窗户正对宪兵队，就连那边的配电箱都清晰可见。于显阳立马就有了主意，将炸药埋于地板下，再用电线连接炸药，届时埋伏于此，一枪打穿电路板，造成短路，从而引起大爆炸。书里的不太一样，什么书啊？比如秋海棠。哎，秋海棠你看过吗？你说的是新话本吧？没听过。我听过说唐，什么秦琼卖马呀，罗成教官呀什么的。两码事。秋海棠，有时间看一看。阿元昨天到你那里打扰你了？不，打扰倒谈不上，只是除了阿元还有另外一个年轻人，说是你的远房亲戚。对，哎，是有个远房亲戚，想到我这里来学点手艺。哦，钱师傅辛勤操劳了大半辈子，如今已须发斑白，你的这首碑刻手艺绝艺的确该找个传人了。哎呀，大师过奖了。哎，大师啊，你是找我有什么事情吧？无事不登三宝殿，贫僧今天的确有件要紧的事，想请钱师傅帮忙啊。大师尽管吩咐。假如贫僧没有记错的话，我寒山寺碑林中的那块枫桥夜泊石碑，应当是出自尊师祖唐人斋公之手吧？正是。这是我祖师爷集毕生之功力精雕细琢的得意之作。也只有令师祖能让于太史的行书飞彩传神，韵味十足，入时三分呐。尊师祖乃是我吴中大家，其刀法雄浑奇古，别具一格，可不知钱师傅你学到了他几成功夫？我资质愚钝，说是学到五成都是妥打了。五成？哎，那对付日本人是绰绰有余了。对付日本人？钱师傅，你随贫僧到碑林去，咱们边走边谈吧。好，那大师请。哎，请。啊，好。来，把手给我。慢一点啊。那好了，于大哥，我就先回书场了。你一个人上街，千万要小心啊。我知道，我又不是毛头小子。还有，万一遇到鬼子盘查，记住你叫钱阿三，是阳澄湖观音庙村的，听见没有？哦，这是谁呀？从现在起就是你了。哦，我知道了，你快走吧。好。啊，钱师傅，日本人在打这块石碑的主意啊，就在昨天，就在此地来了一个日本的司令官，讲他们要将这块石碑运往日本，献给他们的一个什么亲王殿下。大师，且不讲这块碑是我祖师爷的毕生心血，他可是寒山寺的镇寺之宝啊，我们不能让日本人得手啊。所以我想请钱师傅仿照此碑再刻一块。哎，我寒山寺势单力薄，面对虎狼一样的日本鬼子，贫僧昨日想了一夜，实在是无计可施，事到如今也只能用这个办法来保全此碑了。那大师，你的意思是要我刻一块和这相仿的碑来替换它？正是。日本人无非是贪婪成性，见猎心喜，自然
他们中不乏有通晓我们中国历史文化之人，但是要讲真正精通我中华博大精深的金石碑刻的奥妙所在，只怕是鲜有其人。只要这两块石碑大小一样，字迹相同，就一定能够李代桃僵，鱼目混珠啊。只是这碑上的风霜印记，贫僧有所担心。但是这个不用担心，有和他一样的石料，我有办法做得和他一样。哎呀，太好了，行行行，这贫僧就放心了。但是有两点，一要保密，二要抓紧呢。我听了日本司令官的口气，他们很快就要对石碑动手了。但是我是怕心有余而力不足啊。哦，那钱师傅莫非是担心寒山寺的碑咒之说？这碑咒我从小就听人讲过，且不论这个碑咒是真是假，就算是真的，为了保全此碑，豁着我这条老命又有何妨呢？那照此讲来，钱师傅是另有苦衷。但是你看，自从日本人的飞机炸死了阿元他娘，我天天是以酒相伴，没想到就成了这个样子，我是怕我克不好啊。阿弥陀佛，周编局，在。空气要抓紧，你不妨多找一些人手。周编局，这栋楼要充分利用起来。一楼是维持会和治安队，会议室就放在二楼吧。是。去吧。是。叫你呢，过来过来。叫什么名字啊？哪里人呢？钱阿三，阳澄湖观音庙村的。观音庙村的，来苏州干什么？家里面揭不开锅了，来找点活干，混口饭吃。混口饭吃。还挺壮的呀，背的怎么样？竹子。站住，回来回来啊，让我看看。
琢磨着换几个钱花。走吧。干什么去？你不是要混饭吃吗？给黄金干活呀。走走走。走啊，快点。别看了，走啊。钱都给我好好做啊。哎，我也给你带一个。哎呦，黄家这两天催得急，正缺人手呢，能干吗？能干能干啊。来，把这个带上啊。大哥还没跟我说工钱的事呢。哎，给皇军做事情啊，你还要工钱？你想死啊你？那总得管饭吧。管管，白面馒头随便吃啊。人我交给你了啊。行行行，好好干啊。哎，去干活去干活。好好干。哎，干活啊。哎，我干什么呀？哎，擦地板擦地板，然后铺平啊。哎，去。哎呀，可怜阁下，就不能让他们晚上干活吧？实在是烦死了。什么？你不就是喜欢热闹吗？必须得抓紧时间了，过两天就要举行成立典礼，再不抓紧就来不及了。成立委事会？怎么成立？我们连会长都没有找到。杜边爵，再教给你一句中国话：车到山前必有路。车山路。哎呦，嘿嘿嘿，吴老板，吴少爷，哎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太君传唤，不敢不来。还有劳兄弟前去禀报一下。哎呦，吴老板太看得起我了，我这个身份还凑不到太君眼前的嘛。吴会长，吴少爷，啊，楼上请吧，小舅太君正在等你。好的，我先上去了。啊，吴老板请。客等一下，吴会长到了。啊，吴会长，辛苦辛苦辛苦，让你久等了。哎，没关系没关系。这个，为了维护地方治安，恢复苏州的秩序，我们大日本皇军准备成立一个维持会。今天叫你来，就是想让你出任这个会长。让我当会长啊？是啊，我都了解过了，您是苏州商会的领袖，在本地有很高的威望，这个会长由你来当再合适不过了。哎，不不不，实在不敢当啊，吴某才疏学浅，怕是难以服众啊。哎，吴老板，有皇军给你撑腰，你又何必多虑呢？我看这个事情就这么定了，过两天我们会搞一个成立仪式，到时候你上台讲两句话也就是了。你再让我考虑考虑。吴会长，你们中国有一句俗话，叫识时务者为俊杰。难道你想让你的那个金漆招牌瑞泰祥从此消失吗？哎，吴大少爷，一向可好啊？啊，挺好的呀。哎，你和那个阿元的婚事什么时候办的？你放心，这喜酒少不了你。哎呦，我怕呀，这喜酒是喝不到喽。你什么意思啊？哎呦，在我面前还要装糊涂啊？他们父女两个做什么不行啊？非要去私藏那些罪犯啊？罪犯吗？你查谁不行啊？非要查那个一枝梅啊？一枝梅啥人啊？杀的都是皇军啊，太君肯定饶不了他。佩平，什么意思？嘿嘿嘿，这个吴大少爷啊，我要是那么一不小心往上面一捅，哎呦，这个婚事啊肯定办不成。不过你俩是不要变啊，不要担心。哎，我们两个是好兄弟嘛，是吧？我黑皮要不是手头紧，我能做出这种啊缺德烂皮眼的事吗？哎，你要多少？啊，你放心，
回头我叫人给你送过去。哟，哎呀，我上要10万块啊，这喜酒一定喝的啊。哎呦，哎，黑皮啊，啊，我说你叫叮叮咣咣的，干什么呢？哦，过几天啊，这里就是苏州的治安维持会啊，就等于以前那个市政府。维持会，啊，这名字怎么听着怪怪的？哎呦，嘘，太君旗大，晓得吧？过两天就要搞这个啊成立仪式，到时候苏州啊，所有有头有脸的人都要来的。这是对方第一次亲自回电，而且同意派出代表前来我方进行会谈。以在下之见，此事已经取得了突破性的进展，应马上电告内阁。田中君，金子小姐。田中君拿的可是寒山寺的照片？是的。太好了，能否让我先睹为快？来。天哪，照片里边还有我，摄影师拍的真不错，把我拍的这么漂亮。金子小姐本来就是出众的美人嘛。谢谢田中君夸奖。田中君，这些照片能让我仔细看一看吗？等一下我帮你拿给司令官。好吧，那就有劳青子小姐了。对方让我们定谈判的时间和地点，你怎么看？时间嘛，由对方进行安排，至于地点，南京、上海、苏州三选一。嗯，那你的选择呢？南京显然是不合适了，毕竟有那么多记者聚集在那里，很容易引人注目。上海是我们的地盘，但鱼龙混杂，难免会走漏风声。我以为放在苏州比较合适。我赞同你的看法，但是苏州目前的治安状况不容乐观。哈，确实如此。那个杀害皇军的凶手到现在还没有抓住，而且我听说此事已经传到寺内兽医的耳朵里了。哼，真是好事不出门，恶事传千里。小邱科长马上就到，你们两个再具体的商量一下，尽快拿出方案来。是。请进。哦，司令官，什么事？寒山寺的照片出来了。哦，哦，是吗？啊，嗯，哈哈，我看都不错嘛。你就随便选一张寄给舅爷妈妈。那怎么能随便呢？司令官，这可是要给亲王殿下寄去的呀。严景君，你也来帮着参谋参谋吧。好。嗯，这张不错。哦，环境交代得很清楚。啊，是吗？可是我觉得这张更好，把司令官阁下拍得多神气。千子小姐，我觉得严景君说的有道理，重要的是要让鸠燕王看到我身后的这块石碑。石碑？对。严景君还不知道吧？我们的鸠燕王做梦都想得到这块石碑，也许他今天看到照片，明天就会飞来苏州了。这样，那太好了，正好可以请他来主持这次会谈，以表示天皇陛下对此事的重视。是啊，我也这样想。原来一切尽在司令官的周详计划之中。司令官阁下。小邱科长来得正好，严景君来了，有些事情我们商量一下。小邱科长在。
维持会的事情进行得怎么样？卑职已经安排妥当，于本月16号，也就是后天，在宪兵队举行挂牌仪式。很好。这个仪式不妨搞得隆重一些。是。司令官，我先告辞了。好的。秦子小姐，先等一等。16号的这个仪式，你们慰劳团也去吧。毕竟这是华中地区的第一个维持会，场面不要太冷清。参加仪式没有问题，可是我没有合适的衣服，能不能找一家当地的绸缎庄，帮我做几件漂亮的衣服？女人呢，不是衣服就是首饰。可以。秦子小姐，最近的报纸全都在这里了。谢谢。你要这些过期的报纸干嘛？我想找一家当地有名的绸缎庄，给自己做几件衣服。那您请便。华北的寺内兽医都知道了，你让我们华中方面军的脸面往哪里放？请老师放心，类似事件学生保证以后不会再发生。保证没用，我要的是绝对安全。是。成立维持会的事你做得不错，明天一定要见诸报端。卑职明白。来，开饭了，开饭了！开饭，开饭，开饭了！吃饭，吃饭！不要抢，不要抢！都有份，都有份的，多拿一点啊！我第一份。哎，不要抢，不要抢！来，你的。给我吧。哎，不要抢，不要抢！来，拿好啊！都有份，都有份啊！都有份。行。我多拿几个馒头。不要菜。哎，好嘞。吃吧。哎，谢谢啊。都走了。碗给我，碗给我。太君讲啊，那可不必塞啊，事情做得不错，红烧肉管够啊，白馒头管够。哎，快一点，快一点啊！不要红烧肉不吃，吃中我啊！
老人家，我得跟您说清楚了，我不是贼，我是叫门进来的，没人应我。我，老人家。老人家，我跟你的儿孙一样，都是穿军装打鬼子的军人。你为了不拖累儿女，自己先走了，光冲这个，我敬重你。你可能不晓得，就你家的对面那栋大楼里，过两天要开一个汉奸大会，我想把他们连锅都给端了，所以过两天还得借你的宝地一用，打扰你了。你在天有灵，一定要保佑我，保佑我旗开得胜，马到成功。那我就当你是答应了啊。这个是孝敬你的，新鲜的馒头。排队检查。嗯，好，过去吧。
钱阿三，啊，干嘛？你看，你看这里，哟，我听说二楼不是要凿地板吗？我把我叔家里的工具全都带来了，你还挺创新啊，大哥，你说奇怪不奇怪？这水泥地面结结实实的，也没塌也没陷，挺好的，干嘛刨了它呀？这你就不懂了吧？这是皇军的生活习惯，在他们日本人那里啊，他们做的可都是木地板，这个叫榻榻米。他妈的，这日本人咋起个骂人的名啊？你懂个屁！哎，こいつはどうした？兵隊長様、こいつは皇軍の働いて力いっぱいだ。これはあいつの道具です。ああ、いいぞいいぞ。君はいい人だ。太君说，夸你呢，说你良民。哦，谢谢太君。这个，大哥，太君都夸我了，中午可得多给我两馒头。行行行行，哎，快去收拾吧。哎，嘿嘿，谢谢谢谢。哎，东西都掏出来。谢谢啊。爹，哎，你这么着急做什么呀？要我说，你好好歇几天，养足了精神，才有力气干活。哎呀，等不得呀！你没听大师说吗？日本人说下手就下手了。于大哥，于大哥，这么早就出门了？来。生了，是啊，这跟我们练功一样。师父常说，拳不离手，曲不离口。大先生说的对，是这个道理。哎，你今天怎么没有去书场啊？这鬼子一来，谁还有心思听书啊？再说了，师父整天忙前忙后的，哪有心思顾得上我呀？正好我躲躲清闲。躲清闲？我看你就是偷懒。这学评弹是你自己要学的，想当初我和你娘都不赞成。好了好了，我明天就回书场，还不行吗？阿元啊，你别怪爹唠叨，爹也是为了你好。但凡学门手艺，要么不学，要学就得上心，否则的话就半途而废了。哎，阿元，哎，怎么了？我这火药怎么少了这么多呀？
钦差表妹，记过经年，思念甚殷，为乱世离合，音讯良杳。现余兄客于苏州，望建字后致电229，告以住址。兄处南金齐。 接229。哦，好的好的。老板，哎，你来的可真是不凑巧。怎么了？你表妹啊，刚刚来过电话。她说什么了？她讲，好像要和你在什么维持会的典礼上见面，就讲了这么一句话，就把电话给挂了。维持会。 是，我们苏州城啊有刀会，有丧会，以前嘛还有市民公社联谊会，从来也没有过什么维持会。现在外面世道啊乱七八糟的，维持什么哟？维持不下去喽。科长阁下。 按照中国人的习俗啊，在我们举办揭牌仪式之前，这块牌匾应该先用红布蒙起来。没错，应该是这样。你马上派人去办。是。请柬都发出去了吗？全部都发出去了，一个都不差。里面的工程进度怎么样？不会耽误明天的仪式吧？请科长阁下放心，按照现在的进度，晚饭之前就应该差不多了。 晚饭之前，是的。走，去看看。哎。 太君，欢迎光临啊！哎，好干啊！哎哎，砸地板，好好砸，砸不平我把你砸平。<笑>你跟他说，不要一味的训斥，要恩威并施。是的，这样，一会儿带这些人去吃顿好的，这样就记在鲜明队的账上。是的，多谢太君。大家听好了啊！太君刚刚讲了，大家干活非常辛苦。 等一下，带大家下馆子，吃香的喝辣的。谢谢太君呐！太君，阿里嘎多，古达伊玛西。好好干啊！啊，好好干啊！于世祖曾千古恨。 我的这个老兄弟啊，一辈子精明谨慎，到头来，哼，怎么那么没骨气？那就是说，你不打算给他这个面子？不给。我再怎么样，也不会去拍日本人的马屁吧？那好，这张帖子我替你把它接下了。曾先生，嗯，你这是？商会会长荣升。 那我这个所谓的副会长说什么也得到场去恭贺呀，否则的话不就是太失礼了吗？嗯。哦，大先生，还有个小事情呢，我想请你帮个忙。请讲。在青阳地有一家旗袍店，我想把它盘下来。那是日本人的地盘，你想在他们的眼皮底下做生意？我想你也知道这句话吧，灯下黑。<笑>我看你啊。 是冲着那台电话去的，嗯，英雄所见略同。电话，你何必费这个事呢？你在这里装一台就知道了。啊，大本营和联络站必须要分开，这是规矩。
我知道这个规矩，阿浩、阿四，这个事情你去办一下。好嘞，那就拜托四哥，小子替。顾掌柜，明天辛苦你陪我走一趟。哦，情报员联系上了吗？明天在鬼子的宪兵队见面。哎呀，我说曾长官，你哎，这是在敌后。 没有什么长官，以后这样啊，在外面你叫我楚先生，你看可以吗？好，好，哎，你接着说。我是说啊，为什么要约到宪兵队呢？你知道，那个地方除了鬼子，那就是汉奸，人多眼杂，极不安全。我也是没办法，一来他是人生地不熟，行动不方便；二来呢，往往越是危险的地方，可能越安全。我明白了。 你是说灯下黑？我们只有拿到情报，才能够制定具体的行动方案。郭掌柜，你给我调几个好手官，一定要枪法，这样在关键的时候才能够做到一击而中。本来呢，是有一个合适的人选，只可惜，他是这时候已经进了大别山了。这个小子，枪法是不错，但我不考虑用他。 张大力，哎，我在这里。陈祥福，哎，我在这。啊，钱阿三，钱阿三，去哪里了？偷懒是吧？偷懒就没有东西吃啊！走，吃饭去。哎呦，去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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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走。哎呀，走走走走，里面。
哎，于大哥，钱姑娘，这深更半夜的，你不回去睡觉，在这里干什么呢？我都等了你好半天了。怎么了？哎，我问你，你是不是把我爹的火药都拿走了？你爹发现了？是啊。对，是我拿的。你拿那么多干什么呀？你跟我说实话，你是不是拿火药做炸弹炸日本人？那多危险啊！我看还是算了吧。哎呀，反正你就跟你爹说，你就说这次是我借的。哎哎，绝对不会连累你。我不是那个意思，于大哥。还有，那个作坊的电灯，你装了拆，拆了装，到底干什么呀？哎，钱姑娘，你就别问那么多了。你不是想给你娘报仇吗？这回啊，你就等着听响吧。哎，我话还没说完呢。说什么呀？你明天进城吗？进啊。那你带上我。哦。哦，老南京，花园啊，怎么来这么早啊？赶回来练功呗。师傅说了，练功练功，一日不练三日空。师傅说的对，那就跟着师傅好好练，练完啊早点回家，让你爸少喝点酒。嗯，晓得了。哎，老南京，你们这是要去哪里啊？小孩子不要问大人的事情，赶快去吧。啊，走。这个也不让问，那个也不让问，搞得这么神秘。还不错，走。一定要注意安全。嗯。杜边军，在。人都到齐了吗？吴会长还没到。哦，小邱科长。初三。好，我介绍一下，这位是郭掌柜。郭掌柜。幸会。初三，上次发生了一点意外，辜负了你们商会的盛情。今天晚上我来请客，我们到时候好好聊一聊。人抓住没有？嗯，我们正在调查。哦，请。嗯。杜边军，在。一定要注意警戒。是。走吧，我们上楼。抽着烟，喝着酒，
看我给你演一出大戏，打鼓子的大戏。今朝我们学的这一段《骂金钱》，你要唱出骨子里的气节，哎，手风面风都得劲，把精气神提起来。你听，批评我家事，不把你精神，哎，我也打得你三国与分身。米浆我人中苍生。好，老大，你这是宝刀未老啊！你又哄我，还是不如以前了。你见到旗袍店的老板了？见到了。谈的怎么样？谈好了。谈好了，你呀，价钱方面不要压得太紧。你要给人家一点赚头啊！我说老大，这种小日子你就不要操心了，你唱你的樊家素吧。谈妥了之后，别忘了告诉曾先生。曾先生，他跟郭掌柜去宪兵队了。宪兵队？哎，别操心，你老娘就啊去当贵宾了，参加什么维持会的成立典礼。哎，我这火药怎么少了这么多呀？你就跟你爹说，这次是我借的。你就等着听响吧。四叔，快带我去宪兵队。你疯了？一个小姑娘跑到这种地方去干什么？师父，你是不晓得，是一只梅鱼大哥，他要把宪兵队给炸了。一只梅？他不是已经走了吗？哎呀，他没走，一直躲在寒山寺呢。四叔，不要再讲了，再不走我老娘救他们就没命了。快走。哎，你什么地方？我就是一个拉车的。拉车？大人，这里有个姑娘，长得像田中君哉。疯了？你是想女人想疯了吗？不送。皇军例行检查，检查。风云起，山河动。黄埔建军声势雄，革命壮士始精忠。金戈铁马，百战沙场，所向无敌立大功。哟西，果然是个漂亮的坏姑娘。哈哈，带关进宪兵队，女的带回去。嗨，别这么夸我，我不过是个拉车的，凭什么？阿元，太君，误会，误会了。哎，太君，他就是犬子啊，武会长。你把他们两个放了吧。放了？他们和你什么关系？哦，他是我的未婚妻。未婚妻？对对，太君，小女子她不懂事，刚才无意间冒犯了你，还希望你高抬贵手，把他们两个放了吧。你们要知道，今天
是维持会的成立庆典，闲杂人等坚决同行。哎，那算了，明白明白，我这就让他们掉头回去啊。我也是去参加庆典的，我跟你走。那大姐啊，那就谢谢了啊。啊，快走吧走吧走吧。哎，来，荆棘药，金骨响，龙腾虎跃军威壮，忠诚经石风纪扬。李子碰到一点气势给惨走了。哎，不好意思，来晚了来晚了来晚了。没关系，吴会长，你们中国不是有句老话叫好饭不怕晚吗？那是那是那是。哎，这二位是？哦，那是犬子和他的家眷，他们也是一起来恭贺庆典的。好吧，里面还等着你致辞呢。哎，好好，哎，来来来来来，走。欢迎大家今天来参加苏州维持会的成立仪式，从今往后还望各位能够大力支持维持会的工作，为实现大东亚共荣，建立黄道乐土贡献自己的一份力量。在这里，我代表大日本帝国皇军向大家表示衷心的感谢。七年不到枫桥寺，客枕依然夜半钟。五年了，你好吗？小秋科长，哎呀，吴会长，不好意思，来晚了啊。没有没有没有，来，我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位就是我们维持会刚刚上任的吴炳荣吴会长。兰秋，你咋来了？下面我们请吴会长给大家致辞。出什么事了吗？于大哥他在这里埋了炸药。什么？不可能！你知道吗，秦子，你刚才说的这个人是我们中央政府的二号人物。我亲眼看见了电文的落款。我明白了，他是想借用电线短路然后引爆炸药，给这里来一个一锅端。老娘舅，赶快离开这里吧。你先回去，我来处理。时间地点定了没有？时间还没定，地点呢也说不准。什么情况？不是说了在苏州吗？松井认为苏州不太安全。麻烦了，这回真麻烦了。金子，你必须要帮我，我要知道这位中央政府二号人物代表的准确行程。我只能说我尽量吧，我怕时间来不及，因为你知道我是和慰劳团一起来的，过几天就要回日本。能不走吗？
金子，这次不论是于公还是于私，我都不会再放你走。各位朋友，承蒙小邱科长信任和大家的推举，本人呢很荣幸来担任本届维持会会长，在此我诚挚地向大家表示，一定尽心竭力维护皇军的威德，以保我苏州百姓乐业安居，请诸位多多的支持啊！我宣布维持会正式成立了。铁炮啊，哎，铁炮子，爷爷，我再给你们添点香。在我们青山不改，露水长流。大喜，下回再给你演，你先歇着。